听说吃金桔可以神奇的治疗咳嗽，真相可能没你想的那么简单。让我们来一探究竟。金桔这种小巧可爱的水果，不仅口感酸甜可口，还富含维生素 C、类黄酮等抗氧化物质和膳食纤维，确实是营养满满。然而，当咳嗽来袭时，寄希望于金桔就能药到病除，可能就不太现实了。咳嗽作为身体的一种自我保护机制，背后可能隐藏着呼吸道感染、过敏、气道异物等多种原因。虽然像蜂蜜这样的食物已经被研究证实能在一定程度上减轻夜间咳嗽的频率和严重程度，但金桔至今尚未被科学证明拥有类似的神奇功效。所以，当我们遭遇咳嗽困扰时，正确的做法应该是先找出病因，必要时寻求专业医生的帮助，制定针对性的治疗方案，而不是盲目跟风，试图通过吃某种食物来食疗。金桔虽好，但并非咳嗽的灵丹妙药。面对身体不适，科学就医才是正道。你有没有试过什么治咳嗽的小妙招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